大家好，我是赵姐。今天给俺孙女看看你这么磕头，白天的磕头的不黑就是黑家，黑家磕头的睡不着觉。是吧？哦有，给你看看去吧。你看看去，给你看看你我光磕头，你说。我给他磕头。磕头怎么办呀？看看。给你喂药你也不吃。啊，看看。我说。你站好，站好，站好。给你喂药你也不吃。哎呀，喂不进去，那个药可难喂了。不吃药怎么办呀，笑笑？有难喂。难喂。药难喂。难喂。是难喂他治病啊，我的孩子。药难喂，难喂他治病啊，你还是磕头啊？药好不好吃？药难喂。药难闻不好吃，那就打针好不好呀？难喂。不，那爸爸跟你说，你不吃药的话，咱们就打针，行吗？好不好？好，你愿意打针？你是愿意打针还是愿意吃药？愿意吃药。愿意吃药呀，药难闻啊。你不行。药难闻，你还要不要吃啊？我还要吃。那药难闻为什么还要吃呀？我还要吃呀。你是不是不想打针？不想打针。为什么不想打针？我想不想打针。你说你为什么不想打针呢？打针疼。打针疼。哦，打针疼，打针打哪里呀？你告诉爸爸。这都扎你哪窝了？扎你哪窝了？哎呀，扎屁股了是不是啊？屁股呢？啊，那屁股很疼是不是啊？那如果你吃药的话，那咱们就不打针了。就不打针了。对。吃药吧。吃药。吃药呀。那说吃药还灌的时候，哎呦，一点也喂不进去，都吐了。你嘴上说要吃药，可是真正让你吃药的时候，你又不吃了，那怎么办呀？那只有打针呀。对呀，那只能打屁股喽。那咱们今天还去打针好不好呀？啊？不辛苦哈，不辛苦的。打不打针？打针呀，那打针可不要哭啊。要坚强。你是大孩子了，好不好？你看你头上的那个疤。那么明显，长大了怎么办？长大了都不好看了，头上一个疤，你看你。拿你口罩吧，拿你口罩戴上。太调皮了，调皮。笑要调皮了。快戴上口罩，戴上口罩吧。自己会不会戴？会戴。哎呦，你看，我们家笑笑自己会戴口罩了。掉了，戴好，戴好。戴好，戴好了，好的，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出发。拿了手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出发打针，好不好？到哪里了呀，笑笑呀？哟，你昨天来这里了没有？来了。哼。好了，进去吧。